近年来，一种水煮水果的养生新吃法正在悄悄流行起来。您可能会觉得奇怪，水果煮熟了还有啥好的？别急，答案可能会让您大吃一惊。对于某些特定的水果来说，煮熟后不仅不会损失太多营养，反而像打开了它体内营养的另一扇大门，能让其中的很多有益成分更容易被人体吸收利用，从而发挥出意想不到的食疗效果。尤其是对于身体机能开始发生变化的中老年朋友来说，有6种水果，如果把它们煮熟了再吃，它们所能发挥的养生保健效果，不仅不会因为加热而流失，反而会像打通了任督二脉一样，营养翻倍，功效大增，甚至在某些方面强过您吃的一些补药。我知道您现在心里肯定在犯嘀咕，这怎么可能？水果煮熟了，维生素 C 不都没了吗？这不是胡说八道吗？别着急，请您给我一点时间。今天这个视频，我就是要带您一起颠覆这个老常识，用科学的道理和真实的效果，为您揭开水煮水果的神奇面纱。我会为您详细介绍6种煮熟了吃，营养和功效可能翻倍的宝藏水果，并且告诉您哪4类人尤其适合多吃煮熟的水果，那个效果可能比您吃很多补药都来得实在。相信我，看完这个视频，您对吃水果这件事一定会有一个全新的、更智慧的认识。在进入主题前，如果您真的关心自己和家人的健康，请先点击订阅键并开启通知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未来更多实用的健康知识了。在这里，我们揭示没人愿意谈论的健康真相。我也希望知道您是否愿意与我同行。如果您正观看这段影片也感同身受，请在留言区输入1，若不然则输入0。也欢迎你在下方留言区分享您的见解。好了，我们开始今天神奇的水煮水果之旅。首先，我们先澄清一个误区：煮过的水果胜过药是真的吗？在我们正式开始介绍之前，必须先非常负责任地澄清一个观点。我们在网上经常看到煮过的水果胜过药这种说法，听起来很吸引人，但我们必须科学理性地看待它。任何食物，包括煮过的水果，都绝对不能代替药物。这一点请大家一定要记牢。药物是经过极其严格的科学研究、临床试验才被批准生产的，它的成分、剂量、治疗效果都非常明确和精准，是用来治疗特定疾病的。比如抗生素能杀灭细菌，降压药能控制血压，这些是食物无论如何也做不到的。如果生病了，我们第一选择、唯一选择必须是及时就医，遵医嘱用药。那么这句话是不是就完全没道理呢？也不是，它的真正含义是，煮过的水果在食疗养生的层面上，对我们的健康大有玩意，能起到药物所不具备的温和的调理和滋养作用。水果里富含维生素、矿物质、膳食纤维和各种抗氧化物质，在烹煮的过程中，确实像维生素 C 这种不太耐热的营养素会有一部分损失，但是奇妙的事情发生了，很多其他的营养物质在加热后反而变得更容易被人体吸收。举个最经典的例子，番茄生吃番茄也能补充维生素 C， 但它里面最宝贵的番茄红素，一种超强的抗氧化剂，在生番茄里是被紧紧包裹在植物细胞壁里的，人体很难吸收。可一旦把番茄加热做熟，细胞壁被破坏，番茄红素就会大量释放出来，生物利用度能提高好几倍。所以煮水果的意义在于，它通过改变食物的物理形态，让其中一些特定的对我们健康非常有益的营养素能够冲破束缚，
更容易的被我们的身体捕捉和利用。它和药物是两条不同的健康战线上的战友，一个负责治病打仗，一个负责后勤滋养，二者各司其职，不能混为一谈，更不能对立起来。好了，这个重要的前提咱们讲清楚了，下面就进入今天最精彩的部分，6种煮熟了吃，营养和功效翻倍的宝藏水果。第一种，樱桃。樱桃酸甜可口，颜色喜人，很多人都爱吃。它本身就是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A 的优秀来源。维生素 C 能增强我们的免疫力，促进胶原蛋白合成，让皮肤紧致有弹性。维生素 A 则对保护我们的眼睛和视力至关重要。但樱桃最厉害的是它强大的抗氧化能力。我们身体在新陈代谢过程中会产生一种叫做自由基的坏东西，它会攻击我们的细胞，让我们衰老，甚至引发各种慢性病。而樱桃里的花青素等抗氧化物质就是清除自由基的特种兵。一篇发表在权威食物与营养期刊上的研究显示，樱桃煮熟之后，其内部抗氧化剂的释放量竟然能提升大约 1.8 倍。这意味着煮熟的樱桃清除自由基这个坏蛋的能力变得更强了。对于我们中老年朋友来说，常吃煮樱桃就等于给身体的细胞请来了一支更强大的护卫队，有助于延缓衰老，降低慢性病的风险。此外，樱桃的纤维素经过烹煮，结构会变得非常柔软，更容易消化。这对消化功能相对减弱的中老年人来说，简直是福音。它能温和地促进肠道蠕动，改善肠道环境，有效预防便秘。每天吃上1小碗温热的煮樱桃，既满足了口福，又给健康加了分，何乐而不为呢？做法：将1小碗新鲜樱桃洗净，放入锅中，加入刚好没过樱桃的水，用小火慢煮10到15分钟，直到樱桃变得饱满柔软。那一碗温热的红宝石般的汤汁，喝下去暖心暖胃，吃下果肉更是满满的健康能量。第二种，山楂。山楂在中医食疗界的地位堪称 C 位，它的核心本领就是健脾开胃、消食化滞，特别是对于消化肉类油腻食物的能力，它有着无可比拟的优势。中医认为，山楂味酸甘，性微温，能入脾胃肝经，最主要的作用就是帮助我们的脾胃运化食物。很多中老年人随着年纪增长，会感觉脾胃功能不如从前，吃一点油腻的东西就觉得堵得慌，不消化。山楂恰恰就是对付这种肉食机制的高手。生山楂的有机酸含量非常高，直接吃对胃黏膜的刺激很大。而当我们把山楂煮熟之后，奇妙的变化就发生了，它里面所含的有机酸和果胶会更容易释放出来，并且酸性会变得柔和。这些有机酸能温和地刺激胃酸分泌，就像给咱们的消化系统加了一点助燃剂，帮助分解食物里的蛋白质和脂肪。所以对于消化不良、食欲不振的人来说，一碗酸甜可口的煮山楂水就是最好的开胃神器。它还能更有效地促进肠胃蠕动，帮助食物在肠道内顺利旅行，预防便秘。特别是对于脾胃功能还没发育完善的小朋友和身体机能衰退、消化能力下降的老年人来说，煮熟的山楂都是一种非常理想的健康零食。做法：将干山楂片洗净，与几颗红枣、一点冰糖一同放入锅中，加煮水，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煮20到30分钟。煮出的山楂水酸甜可口，既是开胃的饮品，又是消食的良方。第三种，梨。生吃的时候清脆多汁，甘甜可口，是公认的
润肺佳品。从中医角度看，肺是一个喜润恶燥的娇嫩器官，尤其是在秋冬季节，气候干燥，我们很容易出现嗓子干、痒疼，甚至干咳的情况。梨的特性恰好就能滋润肺脏，缓解这些不适。而把梨煮熟，特别是做成冰糖炖雪梨，它的这种润的效果不仅不会减弱，反而会得到加强。在加热过程中，梨的细胞结构被破坏，里面的水分、维生素和矿物质都充分释放到汤汁里，更容易被人体吸收。对于咽喉不适和干咳的人来说，一碗温热的梨汤能非常有效地滋润我们干燥敏感的喉咙黏膜，就像给干涸的土地下了一场及时雨。同时，煮过的梨膳食纤维会变得无比柔软，生梨的纤维比较粗，对于胃不好的人来说可能会有摩擦感，但煮熟的梨对胃壁的刺激大大减少，它释放出的营养成分还能在胃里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减少胃酸的直接刺激。所以说，对于那些既有咽喉问题、消化功能又不太好的人，煮梨简直是一箭双雕的完美食疗选择做法。将梨洗净，从顶部1/3处切开当盖子，挖去梨核，在中间填入几颗冰糖，1-2颗川贝。药店有售，止咳效果更佳。盖上盖子，放入碗中，隔水蒸30到40分钟，直到整个梨变得透明软烂。第4种，苹果。苹果是最大众化也最神奇的养生水果，它的神奇之处在于它富含的果胶，这种物质在生吃和熟吃时扮演着截然不同的角色。生苹果的果胶未经软化，具有吸水和收敛的作用，所以对于轻度的腹泻有一定效果。但是一旦把苹果煮熟，它的果胶就会发生质的变化，变成一个温柔的肠道疏通剂。煮熟的果胶会吸收大量水分，形成一种滑润的凝胶状物质。这种物质一方面能将干燥硬结的宿便包裹软化，使其能够顺畅地排出体外，是治疗便秘的天然良方。另一方面，它还能吸附肠道壁上的细菌、毒素等垃圾，像一个温柔的小刷子，给您的肠道做一次深度大扫除。所以煮熟的苹果具有非常好的双向调节肠道的功能。它既能止泻，因为它能吸附多余水分，又能通便，因为它能软化大便。对于肠道功能紊乱的中老年人来说，堪称肠道管理员。而且苹果煮熟后会释放出更多的天然糖分，吃起来更甜。这对于想吃甜食但又担心血糖的老年人来说，是一个很好的选择，既满足了味蕾，又避免了摄入过多的添加糖做法。将苹果带皮，果皮附近果胶含量最高洗净，切成小块，放入锅中，加水没过苹果，煮15分钟左右。吃起来软糯香甜，对肠道极其友好。还可以放一片生姜或一小段桂皮同煮，别有风味。第5种，葡萄。葡萄，尤其是紫葡萄，是著名的抗氧化水果，富含多酚和类黄酮，比如白藜芦醇，这些物质在生吃时就能对我们的心血管起到很好的保护作用。有研究表明，它们有助于降低血压，改善血管功能，减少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。和前面提到的水果一样，当葡萄被煮熟后，它的细胞壁被打破，这些珍贵的多酚和类黄酮等抗氧化成分会更容易被人体吸收利用，生物可利用性得到提升。这意味着同样是吃葡萄，煮熟了吃，您身体吸收到的护心成分可能会更多。同时，煮葡萄还能提高其中维生素 B 族和维生素 K 的含量，这2种维生素对于维持新陈代谢和骨骼健康都非常重要。
在中医看来，葡萄煮熟后，其补气血、强筋骨的功效会更强，还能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。对于气候干燥或体内有虚火的人来说，喝一碗煮葡萄水能很好的缓解咽喉不适。做法将整串葡萄用面粉水浸泡，搓洗干净，连皮带籽放入锅中，加水煮沸后转小火煮15到20分钟，直到汤汁变成深紫色。喝汤吃果肉，一点也不浪费。第6种，柚子。柚子是秋冬季节的当家水果，富含维生素 C 和有机酸。但它最独特的宝贝是一种叫做柚皮苷的物质。这种物质对心血管健康有非常显著的好处。研究表明，它有助于降低胆固醇，减少动脉硬化风险。而这个柚皮苷大部分都存在于我们通常会扔掉的柚子皮里。直接吃柚子皮又苦又涩，难以下咽。但是，一旦把它煮过之后，情况就完全不同了。在加热的过程中，柚子皮中的柚皮苷和类黄酮等有益成分会大量的溶出到水里。我们可以将煮过柚子皮的水用来泡茶喝，就成了清香扑鼻、健康有效的柚子皮茶。它不仅能帮助降低血脂、稳定血压，还能化痰止咳。煮过的柚子皮本身也可以切成细丝用来炒菜，比如和肉片一起炒，能起到解腻增香的作用，让一道普通的家常菜瞬间增加了养生保健的功效。这种变废为宝的吃法实在是太聪明了。做法将柚子皮用盐搓洗干净，削去最外层薄薄的黄皮，将白色的瓤切细丝，用清水反复浸泡，焯水以去除苦味。然后与撕碎的柚子果肉、冰糖一起放入锅中，加少量水，小火慢熬，直到成为粘稠的膏状。冷却后拌入蜂蜜，装瓶密封。重点提醒这4类人，尤其推荐多吃煮熟的苹果。在所有煮熟的水果中，煮苹果的普适性和益处尤为突出，特别是下面这4类人群，把苹果煮熟了吃，效果可能真的胜过很多补药。第一类，肠胃功能不好的人。现代人生活节奏快，饮食不规律，很多人都有胃痛、胃胀、反酸、消化不良等老毛病。肠胃功能一旦变差，再吃生冷坚硬的水果，无疑是雪上加霜。煮熟的苹果质地软烂，膳食纤维也得到了充分软化，极大的减轻了消化系统的负担。有研究表明，肠胃功能弱的人在吃了煮苹果后，消化不适的症状得到了显著缓解。第2类，中医所说的胃寒的人，这类人通常表现为胃里有冷痛感，一吃生冷的东西就容易肚子不舒服、腹泻。对他们来说，水果的寒性是他们畏惧的，而煮熟的苹果温度变得温和，彻底消除了生冷之性。不仅不会刺激肠胃，其富含的果胶还能在胃里形成一层保护膜，起到暖胃的效果，帮助缓解胃寒症状。第3类，牙齿不好的人，这是很多老年朋友共同的烦恼。牙齿松动、脱落或者带着假牙，让他们面对又脆又硬的水果时，只能望果兴叹。勉强去啃，还可能损伤牙齿或口腔。煮熟的苹果果肉软烂，入口即化，完全不需要费力咀嚼，就能轻松享受到苹果的美味和营养，还能避免因咀嚼不充分而导致的消化不良。第4类，有心血管问题的老年人，苹果是高钾低钠的典范水果。钾元素对于维持正常心率，帮助身体排出多余的钠，从而稳定血压，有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但生苹果中的某些成分可能会对部分肠胃脆弱的老人造成刺激，影响钾元素的吸收，而苹果煮熟后，营养成分更容易被吸收，这其中就包括了宝贵的钾元素。
有研究数据显示，适量食用煮熟苹果的老年人，血压水平的稳定性得到了改善。这与钾元素的高效吸收不无关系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一起探索了水煮水果的奇妙世界。最后想再次强调，我们提倡煮水果，并不是要完全否定生吃水果。对于身体健康、消化功能良好的人来说，生吃水果依然是获取维生素 C 等不耐热营养素的最佳方式。我们今天真正想传递的核心理念是，我们应该根据自己的身体状况，选择最适合自己的、最科学的饮食方式。煮过的水果并非万能神药，但它的确为我们，特别是为肠胃功能稍弱、体质偏寒、牙口不好的中老年朋友，提供了一种更温和、更易吸收、更能发挥食疗功效的营养摄取方式。请大家摒弃那种一刀切的饮食观念，学会倾听自己身体的声音，用智慧和科学来享受大自然赋予我们的每一种馈赠，拥抱更健康、更高质量的生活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本期影片对您有帮助，请不吝点赞支持，也请分享给有需要的长辈们。如果您想继续获得更多经过科学佐证的科学、合理、实用的健康建议，请您一定订阅本频道。也欢迎您在留言区与我们分享您的尝试和改变。您的每一个分享都可能点亮另一位朋友的希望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